日产150吨铝锭方案，2台固定式方形60吨熔炼炉，单台装机功率60千瓦，能耗55万大卡，可熔炼铝及铝合金废料，重熔铝锭，中间合金锭。采用高效节能的蓄热式天然气烧嘴，在整个熔炼周期内搅拌、巴扎、取样、样品分析以及温度调节都可以同时进行。铝液成分和温度符合工艺要求后，铝水通过转入流槽注入保温炉内进行精炼，再经过静置、调温。保温炉铝熔体通过流口、流槽流经在线除气、过滤装置，达到待铸状态后进行铸造。